大家好，那个最近呢，有一份调查，一项全球调查发现，在新冠肺炎疫情下，公众对西方民主国家政府的信任已降到新低，而中国民众对本国政府的信任度则达到10年来的新高，同美国人对本国的普遍不信任形成鲜明对比。这个报告呢，就是全球最大的独立公关公司艾德曼发布的2022年度艾德曼信任度晴雨表报告，这些受访者呢被要求对本国的政府、企业、媒体和非政府组织 NGO 4个方面的信任度进行评价，而在这个报告当中的28个国家，中国、阿联酋、印尼、印度、沙特分别排在前5位。而俄罗斯、日本、韩国、美国、英国分列后5位。这个艾德曼高度评价了中国在国内及全球抗疫、恢复经济、环保和反腐方面的措施，而且他本人也说，人们对资本主义、政治领导层和媒体的幻灭感与日俱增，担心我们对民主的信任真的在崩溃。以上呢，就是现在这个新闻的报道。那么我想说的是嘛呢？可能有很多的反贼或者些公知说，这个前5位啊，像中国、阿联酋、印尼、印度、沙特，怎么可能排到前5位呢？这是不是给钱了啊？对吧？啊，像阿联酋、沙特很有钱，中国呢也拿得出钱，印度对吧？跟印尼都是什么样的国家？为什么他们能排到前5位呢？我觉得艾德曼之所以有这样的一个判断，归因于他的这个选择的角度问题。首先来说，中国刚才艾德曼已经高度评价了这几点了，也就是我们现在做的，不管是全球的抗疫，我们排在第一位，毫无疑问，没有第二位都。去年整体的这个 GDP 增长幅度是8.1%，比我们的6%还增长2个百分点，这个是非常了不得的。环保我们也做得很好，像河北省的很多的一些个污染企业都被弄走了，对吧？反腐方面，远的不说，就说我们天津市整个的领导班子被换了一遍了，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，中国当之无愧的，听好了，在中国人的心中排在第一位，这个中国人是很重要的。你比如这个艾德曼派人来到中国，或者是找人来中国去调查的结果，他去问哪些人，你得搞清了。下面就介绍了。首先来说，咱最普遍的常识，他得问中国人，有中国国籍的人，对吧？他不能在中国找一个外国人问中国到底怎么样，那就不符合他这次的报告了。也许会有这样的一种报告，他不符合这次报告。类似的还有阿联酋和沙特，这2个国家也一样。他们由于是海湾的发达国家，他们本国就是有他们国籍的这些人的户口本上那些人，他们的生活是非常高的，非常奢侈的。外来人口占到了国家的90%，也就是10个人里只有一个是本地人，那90%都不是本地人，可那90%养活着这10%，所以这10%生活一定是很好的。而他问的不可能问那90%的国外人口，他一定问那10%，那10%不管是教育文化、国家的福利，也包括经济各方面都是很好的，也不存在什么反腐的一说。因为像这个海湾这几个国家，基本上都是用咱过去的说叫家天下。家天下就理解了，自己说了算，自己当国王也罢，还是皇储也罢，自己人解决。你当那个国王了，那你得让我当亲王，对吧？哎，那我儿子呢？我儿子将来的未来的皇储，对吧？我孙子呢？那这个做个国防大臣吧。他都是自己人就翻倍了，所以国民生活非常的好，自然他排在前几位。咱包括那个阿联酋在控制疫情方面用的中国的疫苗，当然他也买了其他国家的疫苗。沙特在控制疫情方面也是非常显著的，他也用了中国的疫苗，也用了欧洲的疫苗，而且其他国家进入沙特的时候，对于防疫的控制也是极度严格的，是这些个国家当中很严格的国家。在他的麦加天房，原先都是人满为患去朝拜那天房，可是呢，等到疫情那几个月，根本没什么人。我估计除了当地打扫卫生的这些警察，还有带里边的原住户以外，没有什么人了。有时候他清场了，自然他的疫情控制就比较好。另外，咱说2个，印尼跟印度。一说印度，大家都知道种姓制度，但是种姓制度带来的结果是什么呢？就是底层的人他没有身份证，他没有身份证，他也没有文化，他也不识字。而艾德曼是不会问这些人的，他只是问那些个，比如在至少在工厂，
在办公室或在马路上问你认识的这个生活条件各方面，看得出来像个正常人，而底层的那些人天天都生活在阴暗的角落里边，是没人去调查他们的。所以他调查的是印度的中上层的那些人，而这些人只占印度的10%到20%，不能反映这印度的真实的情况。而印尼另有另一方面了，印尼最大的特点是什么呢？就是八面来风，什么方哪个角度都能获得好处。首先，印尼也经历了1996年的亚洲金融危机，被索罗斯们这些个财团们搜刮了一通。之后，印尼呀、跟 IMF 就是国际的这个信贷机构，然后呢也贷了一些款，经济在一点点缓起来。加上印尼有石油，因为它这个有万岛之国嘛，所以它有很多的木材，有岛就有木材，因为水源充足嘛，所以它的木材像檀木、香木都出口到了中国。中国呢，给它做成棺材，卖给了日本，送小日本上西天。所以中国来说呢，从印尼买了很多很多东西，石油、天然气、木材、工艺品、手工艺品。所以呢，中国跟印尼的贸易非常好，所以印尼才会把这高铁项目给了中国，或者说这是双方需要的，双方把各自的优势项目拿了出来。所以印尼的经济是一年比一年好。从这个角度来说呢，经济每年每年都好。从佐科之后呢，爪哇岛也就是印尼的雅加达，由于周围的环境太恶劣，人口太集中了，污染也太严重了，而且啊，它的管道也不太好，整个污水全部排到了海里。这个岛啊，也慢慢的由于气候暖化，这个岛啊已经慢慢都进水了，地基也下沉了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他们准备迁都，而且最近在1月17号开始正式确定迁都。那么这个调查也是在1月份调查的。从这个角度来说呢，所以印尼觉得他们的生活，包括印尼人觉得他们的经济，每年都能看出来好，新年新气象。从这个角度，印尼的人民会觉得，哎，这个国家应该得到支持。你像那个迁都就是为了环保，反腐应该是做得到的。印尼他们是穆斯林国家，全国有80%的人信仰伊斯兰教。恢复经济方面，从96年的亚洲金融危机开始恢复经济到现在。除了在抗疫方面稍微有点欠缺以外，其他方面做的还都可以。所以来说，印尼也排到了前面。至于俄罗斯，那甭说了，经济一直都不行，现在内忧外患，又要跟乌克兰打仗，而且呢，在亚洲金融危机的时候，俄罗斯也是损失惨重啊。日本、韩国因为啊，也是在个疫情方面受到了重大的冲击。日本的奥运会呢，收入也是赔了大方了。对吧？韩国呢，也因为这个内部这个争斗，这个权力的斗争，使得他们国家的稳定性很差。美国、英国呢，主要还是新冠疫情造成的，包括抗疫的失利啊，这个医疗物资的匮乏，也影响了他们这个整个国民的心理期值。整体方面呢，这是我认为这整个这几个国家之所以在这方面有不同看法。那么我们要注意一个点，就是爱德华在调查其他国家的时候，普通大众和有识公众的抽样比来接近算法。比如说他们普通大众一般是我们平常的工人之类的，那么有识公众呢，一般是知识分子或有文化的，或者是那个上层建筑的一些人物，所以他们比例大多都是6:1。而中国呢，他们的比例竟然是2:1。什么意思？就是三个人当中至少有一个人是非常有文化的，这个文化应该，我个人理解应该是至少高中大学以上，而且工作很稳定，在办公室这类的。所以从这角度来说呢，中国实际上这个在这个大学生方面内卷的还是比较厉害的。你像我是20年前毕业的，我那阵大专出去找工作非常容易，现在就不行了。现在大专你大本都难了啊，很多的一些个新闻行业的或跟文字有关的、汉语有关的，你硕士都难了。那个好在咱中国的服务业慢慢的发展啊，像快递啊，现在收了很多的大学生，应该讲没有办法，这是时代发展的结果。为什么现在生孩子也不多呢？这不是没有原因的，这都是连带性的，这是中国经济发展的必然的结果。中国政府在2017年和2018年在这个艾德曼信任度情绪表当中拿到比较高的这个信任度，而今年中国政府的信任度高达91%，为10年来的最高。应该讲啊，这是中国经济发展的一个必然结果。你想，中国是2020年唯一实现增长的主要经济体，而且在2021年大部分时间都保持了这种势头。中国的防疫政策虽然严厉，但是成效显著，而且呢为国民树立了信心。在正常生活恢复了之后呢，精准的疫情控制、高效的疫苗研发，还有大规模的接种，
都祝愿这个增强国民对政府的信心。不仅如此，中国还积极地帮助全世界的其他国家，在全球70亿支新冠疫苗当中，至少有一半是国货。这同样加深了人们对自己国家的信心。除了在抗疫方面之外，那个中国政府在其他领域也取得了不错的成就。你比如在污染防治方面，北京的空气质量已经是比以前好很多了。啊，我记得我每年回国都胸闷憋气，真的。后来这几年明显的有所改善了。啊，这是中国经济各方面的，包括污染方面的防治啊、控制，带动了很多这个其他行业的发展。而且呢，这个反腐方面，包括在个人或企业提供的更公平的竞争环境，有利于经济增长的最主要引擎，其实就是中小企业的发展。总的来说呢，这个中国公众信任度的提高，不仅与经济有关，还与对中国政策的更大的可预见性有关，尤其是在防疫方面。而相反的，美国从川宝宝时期，疫情就会像变魔术一样过去，也没过去，对吧？而且这种疫情现在越来越厉害，拜老爷子还说这个奥美克隆啊是圣诞节最好的礼物，这都什么话呀？这是，对吧？中国的企业和媒体也在今年的晴雨表的信任度上排名第一，只有 NGO 啊稍微差点，其实 NGO 无所谓啊，其他们基本上很那个办不了什么事儿。当然，中国的 NGO 也不多，这些个调查必须找这个本国认可的人或认可的机构、认可的媒体。从这角度来说呢，它的这个找准点决定了这个数据，它代表了这个整个平均的国家的水平。不是天天像反贼们那样天天看中国的垃圾桶，这样一来你怎么可能那个分出胜负呢？这样一来怎么可能公平呢？你这双标嘛。所以从这角度来说呢，中国这个现在和美国形成了鲜明的对比，而且中国和美国公众对机构的信任度差距竟然达到了40%。这个数据当然有很多地方还值得商榷，但是我们看一下，美国现在是全球第一的日新增死亡病例数，这就说明了美国现在政府确实是遇到了很大很大的问题啊，在执政方面确实漏洞百出，而中国得益于严格执行的动态清零政策。现在呢，整个几个月的死亡病率已经很少很少了。我基本上没怎么听到有特别的新增的死亡病例。全球最富裕的国家为帮助本国经济撑过疫情，花费了数万亿美元刺激计划，并没有给人带来了这个持续的信心。不管是德国、澳大利亚、荷兰、美国、日本、韩国的这个信心都强烈的降低。相反，中国呢，有2/3的人认为经济前景乐观态度，有很多的人认为未来的5年会变得更好。至于其他的方面呢，我就不讲了。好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